趁着媳妇不在，抓紧把我鸡腿藏起来。慢了一半。谁漏了？后边。老四，后边。嗯。那你吃啥？我吃点水果就行，站上吃点素。哦。我吃点素。一看就知道有忙你。这个河粉帮我加点那个辣椒酱好吃。辣椒酱。嗯。哎。切，就这点小伎俩还想跟我耍？能吃饱，有酸奶，有水果。嗯。你不走，我哪有机会吃我鸡腿？鸡腿。